诸位同学，请看现象品大众念请的第九句：云何是佛自在？清凉大师在《立世间品》里面呢，为我们说了十种自在。我们在前面呢，介绍了四种。第五啊，是受身自在。这一句就是大乘经上常常说的随类现身，应以什么身得度就现什么身。这自在啊，不单能现有情身，有情包括动物啊，九法界有情众生，能现天人身，能现鬼神身，能现畜生身，还能现呢气世间身啊，能现山河大地啊。树木花草啊，没有一样啊不能现呐。现身的范围遍虚空法界，现身的用意令一切众生觉悟啊，这是诸佛如来的心愿，念念都不舍利益众生啊。说到利益众生，我们在经上常常看到饶益众生，一是利益，饶是最丰富的利益，用现在的话来说，最大的利益了，不是小利益了，最大的。最大的利益是什么利益呢？帮助众生转凡成圣，这是真正的大利益啊！究竟圆满呢，是帮助众生呢成佛。华严经上所说的无量无边殊胜的境界，如来果地上的一真庄严，能帮助众生呢圆满的得到，这个利益多大。这个利益从哪个地方修习呢？我们要知道
从接受佛菩萨古圣先贤的教诲做起，如果不接受教诲，那就没法子了。那么怎么样让一切大众知道这个世间呢有这么好的教学啊，这么好的教育胜过世间一切教育，完全靠我们四众同学。我们今天在接受佛教育，如果没有能够理解啊，因为信心跟理解完全成正比例，你解得越深呢，你信得就越深。你为什么不相信呢？你没有理解啊。所以很多同学告诉我，好像我都明白了，但是我做不到啊。其实这一句话是有问题。我早年学佛跟张家大师，大师给我讲过啊，佛法了是知难行易，你为什么做不到呢？你了解的不够啊。如果你真的了解了，没有做不到的呀。所以我们做不到的时候，自己一定要回头去检讨，我解得不够深。如果真正明白了解了，没有做不到的，这是事实。不可以说啊，佛法了，知易行难呢、啊，那你完全搞颠倒了。啊，佛法行容易，说老实话，凡夫跟佛一念之差了，只要把这个念头转过来，凡夫就成佛了。一念迷你是凡夫，一念觉你就成佛了啊！你说多容易啊！我们烦恼习气断不了迷啊，一念觉了，烦恼习气没有了，断干净了财色名食睡，在佛法叫五盖，这个五种把我们的本性盖覆住了。在我们一般人说，这个没有办法离开的。觉悟的人呢，这五种都没有了。啊，不要谈什么大的觉悟了，小小觉悟。还没有出六道，色界天人他得初禅，
这个五种没有了，他脱离欲界了。我们要知道啊，脱离欲界，初禅天，初禅天人不吃东西了，饮食断掉了。不但一些食物他没有了，水都不喝了，睡眠断掉了，永远没有睡眠，睡眠是昏沉啊，不是好事情啊。你睡得越多，你昏沉的时间就越多，昏沉是无明啊。我们清醒的时候胡思乱想，这调举，这妄想啊，凡夫二六十种，不是堕落在妄想里面，就是堕落在无明里头，出不来啊。色界天人烦恼比我们轻了，财色名食睡断掉了。我们在佛经上读到羡慕啊，为什么他能我不能啊？我们今天确实没有这种甚深禅定功夫，应该怎么做法呢？应该尽量减少。这是我们修行的功夫啊！自己功夫到什么样的程度，自己很清楚，很明白。许秋叶居士今天早晨跟我讲，他觉得他到这边来有了进步了。从什么地方看呢？睡眠。他很喜欢睡懒觉的，现在早晨的时候六点半钟一定会起来，自动的，没有人勉强他，没有人叫他。他好吃，看到什么东西都喜欢吃，现在看到东西的时候自自然然不想吃，念头都不起。他跟我讲，他说到这来说佛菩萨保佑我。确实善根发现啊，三宝加持啊。换一句话说，这个外面五欲六尘的诱惑，他渐渐能够不动心了，这是功夫进步了，这是好现象啊。我们一般讲的是瑞相啊，这个好现象要保持，决定不退。这个人有毅力，有决心，有恒心，他肯定成就。不能成就的是什么人呢？懒惰啊。不能够精进，不能够保持，这种人佛菩萨都帮不上忙，为什么呢？整坐不起来，整坐开始是有困难，为什么呢？你要改变习惯嘛，
过去生中不说了，就是这一生中已经几十年养成几十年的习惯，现在要改谈何容易啊。古人都说啊，江山易改啊，本性难移。他这个本性是习性，真难啊。所以能够改变自己的毛病习气，在我们佛法里称他做英雄豪杰。了凡四训里头云谷禅师所讲的英雄豪杰不是普通人啊，他改不了，我们就晓得荣荣碌碌的凡夫之辈啊，我们也不要再背他。为什么呢？再背他无济于事。所以诸佛菩萨了，圣贤人责备什么人？责备贤者。能改过自新的人要责备，要帮助他向上提升。荣荣碌碌不能改过自新，不可以责备，要怜悯他啊，他的业障习气太重了，不是这一生得度的，他还要继续搞六道轮回啊。换一句话是留到来生后世看到他哪一生真正觉悟了，真正回头了，那个时候要帮助他。佛度化众生有耐心啊，有智慧啊，那他不着急啊。佛都不着急，我们着什么急呢？啊，我们着急错了。所以永远要记住普贤菩萨教我们恒顺众生随喜功德这两句话的意思，无尽的深广啊，我们要能够细心去体会。啊，认真努力受持，啊，现在的话说学习啊，啊，要好好去学习啊。第六句讲解自在啊，解是理解啊，我们所学的都能够理解得很圆满很透彻那么由此可知这个字与求学有关系啊，说到求学善知识是第一了。阿难问世佛即雄心，这个光碟最近做好了啊，大概字幕打进去了。开宗明义佛就教导我们以清净明思为第一个条件，明是光明的明啊，不是现在所讲知名度很高的人，不是的，知名度高
未必有实学。真有实学，往往知名度不高，像夏莲居、没关系居士，我们要不是常常听李老师说，外面听不到啊。这就是说他们的知名度不高。但是他们确确实实有道德，有学问，有修有正，真善之识啊。我们想学佛，你学佛能不能有成就，对于这个老师关系最大。你要遇到个好老师，你很幸运的。你节省了许许多多的时间啊，你也节省了许多的精力。啊，我这一生学佛可以说是比一般人幸运。教导我佛学的两个老师啊，我跟方东梅先生学哲学啊，不是学佛学。从哲学里面，他老人家把佛学介绍给我啊，让我认识佛教。因为早年呢，我们概念当中、心目当中，佛教是迷信呐。不能够接受的。啊，从来也没有一个人把佛教啊能讲得清楚、讲得明白。啊，让这些年轻知识分子能接受的，没有啊，我也是一样啊。遇到方老师，啊，把佛教啊当作一个单元，来授课。佛经哲学啊，方先生把他在教学里头列入这么一个单元。我这才明了佛教里面有这么多好东西在。这才发心读佛经。那个时候想看佛经也不容易啊，佛经市面上买不到啊。台湾印佛经呢只有两家书店，分量很少，种类也少啊。一个是台中瑞城书局，一个是台南庆芳书局，就这两家了。这个不得已，我们只有到寺庙里面去，寺庙里面藏书也不多。我们借来看抄，
我早年读经抄经啊，所以出家之后，法缘慢慢殊胜，我提倡印经，就是我初学的时候受的这个苦太多了，没有书啊。这个印经的风气啊，真的带动了啊，所以现在在台湾呢，佛经实在上太容易得到了啊，每一个道场都印，许多同学们自动发心呢来印经啊，亲近善知识的。善知识可遇不可求啊，亲近善知识的态度一定要像文殊菩萨了教善财那些话，在入法界品里面你要没有善根福德，往往在善知识面前走过，做好了到你年岁大了，想起这桩事情，后悔莫及了。这桩事情对现代人来讲难了。我这个年龄，在我一生，从小家庭里面教了几年了，时间也不多啊，两年多啊。那个时候六七岁，两三年的时间，阿赖耶识里头种下这个种子。所以对于老师尊重啊，从小知道尊师重道，遇到这些好老师，他真的肯教导我而且教我的这个心态超过学校跟他的学生。什么原因呢？就是印光大师所说的一分沉静得一分利益，十分沉静得十分利益。我们亲近善知识，实在讲自己什么都没有啊，就是一个虔诚恭敬心这个虔诚恭敬从哪个地方表现呢？这一点我不能不告诉诸位同学，绝对不是见到老师毕恭毕敬，老师看得出来。老师看什么呢？教导你的你有没有去做到，这叫沉浸啊，
真的听话，真的肯学，他没有白教，他在肯教你，教了你，你不能够去做到，不再教你了。为什么呢？白费精力。这不是，不仅是个道理，是事实。谁肯浪费自己的时间精力？那不是个愚痴人吗？所以你要做到啊，阳奉阴违，做不到不能教，算了，随他去吧。我在台中跟李老师十年，李老师对学生就这个态度，实在不能教，随他去。见面很欢喜，很客气。不会认真教导你。对于真正能接受的，我常说李老师很严厉啊。骂你，打你，那真肯教你啊！他不教你，对你很客气，绝对不会骂你。昨天晚上。我问武圣武全，你们在此地学弟子规学得怎么样？他告诉我，每一个同学都讲过一遍。我说那这样差不多你们都听了二三十遍了。他说是的，但是没做到啊。这种教学等于零。能说不能行啊。你念这干什么？这个经不是念的，不是讲解的，是做的。你们要晓得，你们能够把这里面东西条条都做到，功德无量无边呐。为什么说你功德那么大呢？儒家的根就在此地。你要发心，每一条都做到，你把儒家的根救活了，儒没有了。今天我教悟行法师，我把沙弥律仪交给他，叫他抽出时间跟大家讲一遍，要做到。沙弥十条戒，二十四门威仪，如果要是做不到，佛的根没有了。所以儒跟佛的根呢，现在都烂掉了，快要死了，快要绝了。从哪里救起啊？看看我们自己，我们不要求人啊！这个世间事情求人难呐、
求自己。我自己果然依教奉行，我就是汝的根，我就是佛的根。啊，根都烂了，还有这一点点是活的，那就有救。你必定得诸佛菩萨护念，你得事出世间圣贤保佑啊。今天中午昆士兰多元文化局的局长尤里给我们讲了几句话，大家听到了，他对我们是什么样的期望。我们想想我们能不能做到，不辜负他的希望。我老实告诉诸位同学，你们如果能够把《弟子规》跟《沙弥略仪》落实，你就不辜负他的期望了。确确实实能够带动多元文化，能够带给这个社会安定祥和啊，真正是灾消福来。啊，所以我们要做到啊，讲是真正理解了，理解之后要行，要落实。分量不多，受了大戒。古德教导半月半月诵戒，怕你忘掉啊！现在我们受戒，受完之后再也不诵了，没事了。所以过去我在台北华藏图书馆，我提倡的是每一天晚课要加诵太上感应篇，文字并不多啊，这一千几百个字当作戒律啊。净宗学会成立，我们把晚课直接去念无量寿经三十二品到三十七品，内容是什么呢？无戒十善。啊，今天我们大家在此地啊，建立净宗学院，如果希望佛法能不灭，孔孟之道能继续，就看我们自己肯不肯发心了。
你们同学们多想想啊，用什么方法呢勉励自己，警策自己，不能够再懈怠了，不能够再懒惰了。孔孟是我们的祖先，世尊是我们的导师，我们要不能够奋发，对不起祖先，对不起导师啊，我们还能算是个人吗？如何能够把自己振作起来？我听你们的，你们就想方法来告诉我。世界因缘，不容许我们等待。发愤图强，勇猛精进，就在此时此刻。你们听我讲话也，我虽然不能够像诸大菩萨一样啊，把经典字字句句无量义说出来，这个我做不到啊。我把我自己所领悟的啊，所其如的都说出来了。你们听我讲经啊，这属于解门啊，你要从解生信，从信要落实，要变成行为，这才是成就真实功德啊！你的解也就得自在了。第七句愿自在啊，愿是祈求，是愿望。我们这个世间，世尊给我们讲的八苦，求不得苦。佛事门中，有求必应，那是自在啊！如来果地上啊，那个愿那是究竟圆满。得大自在啊，他为什么能得？清凉大师在注子里头说：“随遇随时，随着自己的需求，随时随处，能在。”一切诸佛刹土示现成正觉。举一个例子，这是最难的，一切诸佛刹土里面示现成正觉，这话怎么说法？成正觉就是成佛了，但是我们知道，一个刹土只有一尊佛，
不能有两尊佛。诸佛到这个佛刹图里面事先成等正觉，是去应化了，是去帮助这尊佛教化众生了。无论用什么身份，他都是成等正觉。他的这个愿自在跟一切诸佛完全相等啊！为什么到这个刹图呢？这个刹图里有一些众生与这一尊佛过去特别有缘分，他来很容易得度啊。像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示现在我们这个世间成佛，经上常讲啊，一佛出世，千佛拥护，千佛怎么拥护呢？千佛到这个佛的示现之处啊，成等正觉，来帮助他了。用什么身份呢？有的用菩萨身份，有的用声闻身份，有的用优婆塞、优婆夷的身份，有的用过王大臣身份，还有用外道乞丐的身份。那些人全都是成等正觉，愿自在啊，配合世尊戒引众生、教化众生、成熟众生，我们要懂得，要明了第八句，神力自在。神力就是神通，示现一切大神变啊。就像过去那些祖师大德们，我们一般人讲啊，示现神通啊，《大藏经》里头还有一部《神僧传》。一共有四卷啊，我初学佛法的时候，《高僧传》《神僧传》《居士传》《善女人传》我都读过，读这些书对自己有很大的鼓励。看看这些人都修行正果了，都有那么大的成就，他能修成，我要赶上啊。读古人的传记好啊，见贤思齐啊，
现代人不读这些传记，不知道人家修行的成就，我们自己找不到榜样，找不到模式，自己不晓得怎么个修法，可惜啊。那我这一点呢，也许是在我年轻的时候欢喜历史有关系。我的史书念得很多。为什么呢？史书是前人的经验教训呐。对于我们生活处世待人接物帮助最大。神僧传里面这些高僧大德，当机缘成熟的时候，可以用神通感化众生啊！机缘不成熟的时候，不可以用。首先你要会观机呀，机缘没有成熟啊，他对这个事情半信半疑啊，那就不能用这手法。用这个手法达不到效果，反而产生反面的效果。这个不能不知道啊。反面效果，他对佛法疏远了，佛法也搞神通啊，也搞迷信呐、他退心了啊，所以。佛教弟子弘法立身不准示现神通，有神通也不可以，有能力也不可以。原因呢，就是这个世间众生对这个没有信心啊。如果对这个有信心，这个有信你还得观察他过去生中的根基是不是真的能接受神通示现，他是不是真的能回头。没有这个能力不可以啊。总有时节因缘啊，时节因缘不成熟，不用这个方法，用教学啊。教学是普通的方法，人人都能接受，欢喜接受。第九啊，法自在啊，那就是他有能力宣说无量无边的法门，没有障碍啊。你想学哪个法门，他就给你讲哪个法门。那佛今天不在世，佛留下这么多经论
他想学哪一部经论，你都有能力知道了。这法自在呀、法自在从哪里学的呢？那个因，法门无量誓愿学。我们今天没这个能力啊。即使有这个能力，我们今天也不能这个做法。为什么呢？现代众生根性钝呐、在现代我们面对着这些大众，我们提倡一门深入，长时熏修，对他有好处。不能教人太多啊！我往年跟这些老师学习，都是学一样。你学多了，他不教你了。他视线给我看的，都是一门深入。我们在这个里头得利益了，得好处啊！深受其利，所以我这一生也以这个方法供养啊一切大众。这是于法自在。自在还面对现前这个根性，大众的根性依旧是一门深入。他才能有成就，学多了，变成佛学家，变成说佛学博士，与了生死出三界毫不相关呐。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